torn down, not by leaders, not by from on high, not by military might. This wall was torn down by the greatest force of all, the unbreakable spirit of the men and women of Berlin. Special report from Egypt. The people want their freedom. They're not afraid anymore. Revolution in Cairo. As a free man, I take pride in the word Ich bin ein Berliner.过去顾老师在台湾的这个社区大学这一块，他贡献非常多。
再来是李嘉龙教授。李嘉龙教授是他是台湾智库的创办人，那么他也是行政院新闻局前任的这个局长。那我们也知道他在准备要投入到这一届的桃园选举。那李教授目前也是国立台中技术学院的教授。那以上是我们今天在台湾现场出席的董事啊，坐在上面。那么我们还有两位在美国的董事李跟王俊涛。那么等一下呢，他们会视讯是否呢来跟大家见面啊。那接下来我想就是进入的我们第一场呢，先请我们的董事会的主席王丹主席呢，为我们介绍一下华人民主书院成立的宗旨跟它的意义。谢谢各位记者朋友来参加。我想我们这次记者会就是正式向外界宣告这个华人民主书院正式成立。我们大概也是酝酿了将近有快一年的时间啊。那我感到其实心情也蛮激动的，就是终于这么长时间的讨论有一个结果。我要特别强调的是啊，就是这一次我们成立这个华人民主书院，它有一个特别的意义，就是两岸三地公民社会第一次合作。我们常常讲，就是我们这些人，虽然就是我们三个董事来自台湾，三个董事来自流亡海外的中国大陆人士，三位董事来自香港，所以九位董事分别是两岸三地。就是而且我们虽然各有就是政治上的不同的倾向和色彩啊，但是基本上是以公共知识分子的身份来合作推动这个书院，所以这是一次两岸三地公民社会的合作的努力。那以我的了解，以前没有过这样的。我们希望我们在这方面能够做一些尝试，为以后未来啊两岸三地公民社会有更深入的合作，那么提供一些经验，这是我要强调的一个。第二个就是为什么要成立这个华人民主书院？我觉得它主要的意义啊，在于说也是希望能够从两岸三地的角度出发，把民主化能够更加深入发展。那么我个人一直认为啊，发展民主化。不管是对台湾、对大陆、对香港来说，一个很重要的指标就是公民社会的成长。那么公民社会的有三个主要的支柱，一个从目前来看就是公民社会发展的平台，现在越来越变成是网络，网络作为民主发展的平台。那么我们现在越来越看到两岸三地啊，就是公民社会的群众基础越来越凸显出来，就是青年人的民主意识的成长，所以青年是两岸三地公民社会第二根支柱。那么第三个支柱就是民主能够成长的一个基本条件，当然在我们看来还是教育。所以网络、青年、教育这三个是我们最为关心的东西。华人民主书院就是要借助网络对青年进行教育，借以壮大公民社会，巩固和深化以及推动两岸三地的民主化，这就是我们期待做的一件事情。我想我就不多说，因为我们还有很多其他董事发表意见，然后有各位记者有什么问题的话，我们待一会儿再谈。好，那谢谢王丹主席那么华人民主书院的，我想初步构想是王丹主席的发想，那我想也跟六四的当时，我记得当时在六四天安门广场上面有一个成立为期一天的天安门民主大学。那么我想这个华人民主书院的这样的构想，我想也许跟当时的这样的经验有关，就是说希望能够在中国的这个青年学子当中他有一个自由的探讨学术真理的一个空间。那另外一方面也希望这些讨论特别是有关于民主知识经验的一些系统性的整理那么能够用当时是希望用文字来留存下来，那但是因为科学进步、技术的进步我们现在可以利用网络利用影音的设备把这些宝贵的经验保存下来。所以我想这是20年来这科技进步带给我们在这个追求真理和突破这个铁幕这个新闻跟资讯封锁的这种情况之下，我们这个可以有一个突破点那接下来就是我们要邀请就是华人民主书院的院长郑宇硕教授他主要是在负责我们书院的这个课程的规划那我们请郑教授。
非常感谢大家的来临。我想简单再说一下我们的理念。刚才呢，我当然也跟大家说明，这很可能是一趟，但是一定是非常难得的一趟。我们两岸三地的公民社会组织团结起来办一个事业。我想强调一点呢，我们是开放的。起初我们觉得几个人开个头啊，建立一个框架推动这个工作，我们是非常期望以后呢，我们两岸三地的公民社会的组织、任何一个组织参与，我们都是非常欢迎的。我们现在也正在构思一种架构，让大家都能来参与。第二点，我想强调的，我们是以一个思想文化讨论的平台的方式，汇集各个方面的力量，共同推动西藏各地华人社会的民主事业。我们虽相信呢，我们需要透过坦率的讨论、深入的研究，透过主要是透过教育的工作，在一个平台上进行深入的讨论，去推动这个民主化。我也想向大家交一个提议，这个组织这个华人社民主书院好像是一个组织，我们总得开个头推动这个工作。但是开个头的时候，我们有的说明我们的人手非常有限，机缘也非常非常的有限。我们是凭着一个信念，一个热情去推广。刚才有一位记者朋友已经是提一个问题，就是说现在中国了经济发展的非常的好啊，赢得很多的影响力，那你们怎么样推动这个工作？他说有很多人的相信未啊，中国是未来主导的力量。我想简单的回应一下，我们的信念是民主、自由、人权，这是最重要的普世价值，一定是人类的未来，一定是中华民族的未来。我们力量是比较有限，但是我们相信啊，每一个人都追求民主，每一个人都追求人权、自由。我们是希望，非常辛苦的希望，尊持者的一份力量，开个头，也希望大家能加入，包括坦率的交流、讨论，从事这个教育的事业，推动民主的发展。大家要明白，我们当中可能呢，组织不同啦，行动的方式啦，行动的方法也不一样。但是在这个普世价值的底下，在这个推动民主大业的共同的理想底下，我们想向大家证明一下呢，我们是可以携手合作，共同做一件很有意义的工作的。谢谢大家。谢谢郑院长啊，郑院长，我知道香港的教授啊，他的工作啊，学术工作的负担其实很重啊，但是郑教授他是事实上是非常入世的一个知识分子啊，他也参与了香港在地的这个民主的运动，然后也从事政治工作啊，可以说是第一线在香港啊为这个华人民主奋斗一个典型的知识分子的代表。那郑宇硕教授他曾经跟我说啊，大学毕业的时候曾经环岛台湾一周啊，所以他对台湾也非常有深有感情。在这次筹备过程当中啊，他多次啊那个坐飞机啊来台湾跟我们来讨论这个书院成立的一些事宜啊，所以我们对他这方面的这种热忱啊，深深的感动啊。那接下来我们邀请是林佳龙教授啊。林佳龙教授是大家都很清楚，他是在台湾年轻世代当中，他从学生时代参与学生运动就对于台湾的民主化有亲身的这个参与经验。除了亲身参与经验之外，实践的经验之外他也是一个非常
这个优秀的杰出的有关民主化理论研究的学者啊，他是美国耶鲁大学的政治学博士啊，那是费布莱德奖学金啊，奖助出国留学。那么在美国的期间，我所知道的就是林嘉龙教授当时曾经组织了北美洲的台湾研究会啊，就对于台湾研究怎么样成为这个世界这个政治学界或者是这个社会科学界所关心的一些议题，林教授在学生时代就积极的在推广这方面。那么现在有机会呢把这个台湾的民主经验跟台湾的这个在民主化研究当中的一些成果再回馈给华人社会我想这就是林教授在他人生这个学术跟政治职业当中的另外一项这个创举那我们接下来就请林教授来发言。很荣幸代表台湾来参与华人民主书院的创立。那经过一年的努力大家可以说是不分党派跨越国境那么在全世界我们透过包括视讯会议也开了非常多的会。那为什么把我们串联在一起，其实就是民主这两个字。我们认为民主是普世的价值，它应该跨越国境，也跨越这一个党派。所以尤其在六四天安门事件的前夕周年的前夕我们在这里开这个记者会代表台湾人民对关心华人社会尤其是中国的民主发展并没有缺席。那我相信中国不民主，世界不会安宁。那台湾作为世界地球村的一员在这个中国大陆的旁边，更应该积极的来关心、研究、参与，甚至促进中国的民主发展。那200年前有一个西方的哲学家康德，他讲过一句话，他说：“只有普遍的民主才有永久的和平。”所以，任何一个希望我们过着自由、人权、和平生活的现代的世界地球村的公民都应该关心目前全世界可以说还非常专制集权的中国大陆这样一个政治的发展。那我相信台湾社会能够走出民主的道路，证明华人社会也可以实施民主。任何想企图透过文化、宗教或地域来去否定在中国大陆实施，包括香港地区实施全面民主的这一种论调，其实都已经被彻底的摧毁。因为台湾这个社会能够走出民主的道路，就证明这一点。我想最近在新加坡，大家也看到，年轻人尤其透过网络发出的声音，即使那是一个非常具有制度偏差的不公平的选举，仍然让执政党必须道歉，必须要改组他的政府。所以不要小看了小小的网络的力量。我想茉莉花革命从这个北非、中东一直向全世界在发展的过程，好像到了中国大陆就遇到铜墙铁壁。事实上我们不相信，我们认为迟早一定会穿透这样的一个围墙。那这样的一个华人民主书院的创立就是大家都在讲茉莉花革命，但是很少有人诉诸行动。而我们在座的包括待会会视讯见到的在美国的我们的朋友董事就是相信民主没有国界。那我们也相信茉莉花的这个民主的发展会在华人社会一波接一波的延续下去。那这一次的华人民主书院的一个创立我自己是这样子来把它解释或认定，是说以民主为目标，以华人为对象，以知识为基础，以网络为平台。网络是没有国界的，所以透过这样的一个知识性的结合，从沟通交流到合作，会创造各种未来的可能。
我们很实实在在的跨出这一步，希望用学术做基础，大家说说理，来谈谈看，在这个民主的发展里面，尤其在我想台湾的经验能够贡献给华人社会什么样的一个资产。事实上我相信就是台湾的民主发展也是经过很多的冲撞，是公民社会的逐渐成长。那我相信在台湾能够直接选举总统跟国会，在香港特首啊就可以啊让香港人来选举产生。最近香港也发动了5区的公投，事实上是透过技术性的让人民去表达，人民做主，那么结果呢，民主派也是大胜利。我也相信在香港如果可以有所谓的鸟笼的民主，那么为什么在上海一个经济发展到几乎啊不下港台的水准，上海的市长不能够由上海人来选举呢？好，现在北京政府一直在讲两岸交流，交流应该是没有限制的，包括民主经验的交流，所以我是建议啊海西特区哦来实施民主特区啊。虽然民主跟特区合在一起很奇怪，可是至少不要办村自治的选举或基层政权的这个选举，20年来也没有往乡镇或县市啊更高的层次来突破。我们不期待一触可及啊，但希望说能够透过民主的实践来拉近华人社会之间的距离，这包括中港台，也包括新加坡我想华人是遍布在全世界，我们希望这个书院的成立象征一个新时代的开始，也期待大家一起来支持，谢谢大家。谢谢林董事的发言啊。那么接下来我们邀请是何俊仁董事，何俊仁董事他是香港民主党的主席，同时香港著名的政联会他现在负责政联会的业务。我们知道从60之后在华人社会当中那么持续关心60中国民主化议题的，那么就是香港。那么每年都非常多的人在香港街头或者维多利亚公园表达他们的心声。那么再过几天，那么香港60有关的纪念活动，何俊仁律师他也扮演相当重要的这个推动的这个角色。那我们刚才提到，刚才林董事提到台湾的民主经验，那么何律师在香港他见证了香港的法治，那么同时他在推动通过法律来维护中国人权的运动上面，他在这方面非常多卓越的贡献。那我们接下来就请何律师。谢谢各位朋友。我们决定这个华人民主书院是在香港登记成为一间有限公司，也就是说以香港作为我们这个机构的注册的地方。对我们很多人来说，尤其是香港人，香港的市民，这是特别有意义的。今年是辛亥革命190，回顾过去，我们都看到香港都是扮演一个非常特殊的地形的角色。100多年，我们香港就是向大陆输出进步的改革甚至是革命的思想，推动中国大陆走向民主自由宪政发展的方向。100年，这个辛亥革命的要求中国变成一个民主宪政自由的国家，这个目标没有完成。那么香港这个一个历史的责任还是没有完成，所以我觉得是非常有这个历史的意义。第二点就是在回归之后，香港的市民还是非常的努力去争取香港成为一个民主的地方，成为整个中国大陆
首先成功民主化的一个地方。我们看到台湾已经有民主宪政的这个实现的成功的榜样，当然台湾的民主化还要巩固，还要深化，还要把它完善，这方面还是各方面要共同的努力。但是香港还是在非常困难的奋斗之中，所以这个书院在香港成立也是给我们很大的鼓舞。对我们很多参政的人士，我们在理论的水平还是要努力的提醒，对我们很多参政的人，我们要不断的提醒自己我们的不足的地方。还有非常重要的这个网络的平台，我们是面对大陆，当然我们可以预见的就是大概要公开的在大陆推广我们的书院大概有很大的困难，大概不是非常现实的一个想法。但是出名的我们大陆的同胞，他们还是有很多方法可以接收我们的信息。现在在大陆里面大概有好几万个网络的警察，但是我从来相信几万个甚至十万个二十万个网络的警察是没有办法可以阻挡13亿的人民追求自由的开放的民主的信息，是挡不住，这个桥楼是挡不住。但是我们也不怕，就是现在有人说23条快要立法，但是我们不怕，因为这是一个推动思想的一个文化学术的机构，这不是一个什么行动的革命的组织所以我们相信在香港这个自由的地方，我们一定可以稳固的发展起来，也希望我们能够面对大陆跟连同我们在台湾在海外的朋友们，为这个普世的价值自由人权法治民主宪政共同努力谢谢。那我们现在就邀请顾董事顾老师谢谢这个透露了这个秘密不过这个也是我们蛮自豪的，也就是我们选出了民意代表，然后我们不是只有在投票的那一天当做一个公民，而是投完票以后我们还是持续的来监督这些立法委员他们的问政的表现。那台湾也马上就要选举了所以我们很欢迎大家是来参考公民监督国会联盟评鉴过去6个会期立法委员的表现呢作为投票的依据不过这个有点岔题了抱歉，我们这个王主席在台湾的话我们是叫董事长但是在香港的董事会是主席，是不是名称上面呢有点不太一样，不过我们很高兴呢能够参与这样的一个推动民主的事业那各位不要觉得说香港很小500-600万人，大家也不要觉得700万抱歉还帮你又少了100万也不要觉得台湾这个2000多万人加起来好像也3000多万了，对不对海外的我们就不讲了，但是好像比起这个13亿人口，这真的是非常的少数但是各位如果回顾历史的话呢，会发现说创造历史往往都是少数，所以现在在整个华人社会我们是有自信，就是承载着这种普世价值的，包括人权民主自由，其实就是我们这些少数但是这些少数呢绝对是走在时代的前端包括像100多年前刚才讲到辛亥革命也都是少数的这些先驱者共同创造了一个新兴的
亚洲的民主国家。当然这个亚洲民主国家命运是蛮艰困的，甚至当时国民党迁到台湾来呢，台湾也不是一个民主的国家。所以我现在另外还有一个身份是殷海光基金会的董事长。当初殷海光他们办这个自由中国杂志，其实是在台湾有开了这么一扇自由民主的思想之窗。然后我们今天呢，其实都可以说在台湾的话呢，是在享受这些前人努力的成果，包括雷震他要阻挡，包括像傅政呢参与了两次的台湾的阻挡运动，其实都是冲撞这个威权的体制，然后呢开创了民主这样的一个契机。那我们觉得说我们现在是从思想上面呢也是要开这么一扇窗，然后我们很希望说在中国就算他现在有很多的网络警察的，还有我不知道等一下王丹可能要解释一下什么叫做五毛，他常跟我们讲的五毛五毛我们都搞不懂什么叫五毛应该也就是你这个上网去攻击王丹一次他就可以拿到五毛钱是吧他替很多人赚钱这样那我是觉得说中国就算是在封锁网络，而且听说像刚才我们王主席讲了很多句这个公民社会听说现在大陆也把这个当作敏感词就不能讲所以中国现在没有茉莉化也没有公民社会，那我觉得这像是一个正常的大国吗对这些思想的东西这么担心那就像其实大伟也回想到说当初自由中国也就是以这样的一种思想自由要说真话要把人当人这些简单的理念呢好像国民党政权就非常的害怕处处的封锁最后甚至也民反了但是我们觉得说这样的一个思想其实是最有穿透力的因为自由本来就是人性所以我们觉得说有这样的一个公共的领域让大家呢享受这样的一种思想的自由然后呢可以了解华人在民主这方面的各式各样的经验那我觉得说这样的一种民主学院书院呢其实未来我想对华人的发展呢绝对是有非常大的作用的所以我们也很希望说中国那边有不少人是翻墙过来可以来享受吸收这样的一个自由的空气那我觉得人一旦享受了自由其实就回不去了套用一句这个流行用语因为其实中国已经有经济自由了为什么不能享有政治自由香港人跟台湾的人大家都可以享受自由而且是全面的包括民主选举还有政治参与的自由为什么中国人没有资格没有办法来享受呢我想这个问题也是我们在21世纪当然已经走了10年但是还是在最前端的那在上个世纪这个时候中国正好是有五四运动啊对不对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说这100多年来呢其实这样的一个追求的目标应该是不会止息的那我们只希望说有一个小小的贡献在思想上面呢可以启发更多的华人来共同巩固民主追求民主深化民主谢谢那我们现在就请陶主席谢谢就今天是5月30号过几天就今天60了刚才主持人讲就是22年前我去北京的时候为什么呢我就觉得香港的民主就在中国我现在也相信台湾香港的民主未来的发展就在中国但是我们有一个问题就是我们过去
我们香港、大陆、台湾争取民主的时候，就是我们各自有自治港，我们的愿望。我相信这一次这个夙愿就是很好的机会，让我们中国港台可以一起参与这个平台。这个平台让我们香港人、台湾人跟内地同胞可以一起为中国的民主、香港、台湾民主贡献力量。还有一点就是，像两岸三地的民主的发展，对我们几个世界也很重要的发展。最近这个茉莉花革命，茉莉花运动对中东北非的人都很大影响。其中一点就是他们利用这个网络的平台，这个网络的平台让很多人动员起来。我们想这个夙愿的目的，其中一点就是，我们可以利用这个平台，网络上的平台，将我们在不同的经验，可以在这个平台上交流。我们香港刚才民主党的主席何俊提醒我，他忘记讲，就是我们香港有很多内地的学生，到香港读书，有多少？几千的学校，好几千，台湾的不小，还有香港现在很多内地的游客到自由行，一千万一年那么多，就是这个很好的机会，就是我们利用这个平台，让内地的同胞不但是翻墙可以看到我们的网页，看到我们的课程，就是我们可以利用这个机会，让内地的学生自由的参与这个平台。最后我想讲的就是我们这个夙愿，不是搞革命，对不对？因为革命不是请客吃饭的嘛，对不对？但是我们经常在吃饭。但是我相信中国的民主的制度的改变，你首先要改变人，你要改变人，就是我们要改变我们的思想。我们的理念，我们的背后的价值。台湾有一个经验给我们参考，我们香港有我们的过去的经验，大陆内地的有他的经验。我相信我们这个夙愿可以利用这个平台，将我们的经验还有这个价值，我们的理念，我们运动的经验可以结合起来，让中国，让世界可以有很好的民主的发展。谢谢。在这个辛亥革命100周年啊，台湾跟香港啊，我们大家有机会啊，继续啊，在新的一个世纪啊，为华人民主文化的提升啊，来共同携手奋斗。我想这是我们一个感到这个非常荣幸的一个历史的任务。那孙中山讲过哈，就是华侨的革命之母啊，革命不一定是流血啊，那个包括思想啊，思想的启蒙啊，那也是革命。我们有两位董事呢，他们现在在美国啊，他们是非自愿移民的哈，因为华侨有些是自愿移民，有些是非自愿移民。那么这两位呢，都是因为这个在大陆啊，这个支持民主运动啊，那么现在都没办法回到中国去。这两位是胡明跟王全浩，那么现在他们就透过事先录制好的这个视频啊，来跟大家致辞。大家好，我叫王军涛，现在是中国民主党全国委员会共同主席，哥伦比亚大学政治学博士，同时也是华人民主书院的董事。今天是64屠杀22周年纪念日。每年的这个纪念日我都感到很沉痛，因为在64那一天，中国共产党悍然出动军队，用坦克和机关枪镇压了几代中国人的梦想，在中国建立一个自由民主法治的中国。但是1989年那场运动
并没有真正的被镇压下去。今天在中国大陆刚刚兴起的茉莉花革命传承着当年的那个梦想，那么要通过一场政治革命结束一党专制，建立民主中国。我们今天所要办的华人民主书院，就是为了中国能够有一个更好的民主政体，能这个民主政体能够更好的运行，创造一些条件，希望大家支持这项事业。最后我想用国父孙中山的一句话与大家共勉：革命尚未成功，同志仍需努力，辛亥革命100周年后的今天，这句话格外有分量。大家好，我是华人民主书院董事会董事吴平。当今世界最重要的问题莫过于中国，中国最重要的问题莫过于民主。在今后10-20年，中国能不能走上民主的道路，这不仅对中国，而且对全世界都具有极其深远、极其重大的影响。我们创办华人民主学院，就是为了给大家提供一个平台，给大陆、台湾、港澳以及散居世界各地的华人，尤其是给华人青年，提供这么一个学习、研究和讨论的平台。通过这个平台来进一步掌握有关民主的各种知识。大家知道，在现阶段的中国还缺少言论自由和学术自由，而网络的一大优势就在于它具有巨大的穿透力。另外呢，网络还有个优点，就是它有开放性和互动性。我希望能有更多的朋友来参与我们的活动，把我们的书院办好。谢谢大家。